Hello， 各位朋友，大家早上好，我是你们的黄老师 Andy， 欢迎各位来到我的早盘分享时间。今天是2月5号星期五哈，朋友们，那今天的话呢，也是哈，在年前最后一次帮大家去做这个早上的机会筛选哈。在这里的话呢，我也提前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交易顺利哈。所以说呢，在今天的话呢，还会有一个比较重要的一个数据，就是每月一次的这个非农的这样的一个数据哈。那对于操作上来讲的话呢，我们还是去做一些打点的一些机会哈，避免我们的一个单子哈去持仓过周末的这样的一个情况哈。所以说啊，那今天的话呢，我们把重点是放在了欧系交叉盘哈，欧加这样的一个产品上面哈。欧加的话呢，当下的结构也是比较清楚哈，一眼看上去哈就比较规整哈。当下是四小时的一个盘面哈，朋友们哈，那这一笔啊下来之后，对不对哈？逆都能打上来啊，那这两笔就是比较清楚了哈。第三笔再下来的时候，我们肯定哈去找它的一个多点，对不对哈？那这个多点的话呢，一个是什么？一个是我们的 76.4 的这样的一个多啊，另外一个是什么呢？是我们的一个正回档的哈这样的一个多哈。那这一段距离的话呢啊，由于它的级别哈，它的容错率还是有一点点大的哈，所以说在这里的话呢，我给到大家的建议的话呢啊，是两次机会哈。第一次机会的话呢，是去参与它的一个什么 76.4 的哈这样的一个多哈，朋友们哈。那这个多的话呢啊，大家可以哈去做第一次的这样的一个布局哈。那这个多的话呢，还是有一定的这个权重的哈。为什么说在这个位置会有一定的一个权重，我们可以仔细来看一下四小时级别哈，它这一笔下来的还是比较干脆的啊，对不对哈？它不是那种调下来了啊，调整再下来，再调整再下来，再调整再下来，那这个多的话呢，肯定啊就不好去操作了，对不对哈？那在这一笔下来的话呢，还是比较干净利索的。那对于四小时来讲，已经给出了什么右侧的刺头的这样的一个信号哈。所以说这个多的话呢，是我们今天啊非常重要重点的这样的一个机会哈。在这个刺头的这样的一个附近哈，价格附近，我们这个多就直接干嘛啊，直接做进去哈就可以了。好，各位伙伴，那今天的话呢哈，为大家是重点提供了我们的一个交叉盘的哈一个机会。那以上的话呢，就是我们今天的早盘的全部内容了。想要了解更多赚钱机会，可以扫描下方的二维码，成为我们的会员之后，将会享受更多的策略以及我们优质的教学服务。那在早盘的最后哈，提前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交易顺利，我们年后再见。